你好，想弄点啥？老板，江湖救急，你看我这内个热管值3000块钱不？江湖救急，对，这都是银元呀，几块啊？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6个。对，6块。能不能值3000块钱？哎呀，看来你对银元价值不了解呀。哎呀，都23年的传阳，这都是传阳啊。是的。这东西从哪儿来的？这是俺爷爷之前给我留的传家宝。爷爷留的传家宝。对。哎呀，那传家宝不能轻易卖啊。是嘞，俺爷说了，像这东西啊，不是碰到关键时刻不能拿出来。那是不是遇到急事了吗？那是，这是碰到啥事儿了要用3000块钱。我在网上交个女朋友啊，她是干那个女主播的，做女主播。对。她给你要3000块钱？不是要给我要3000块钱。平时啊，我都是平时给她捧场捧比较多，因为之前俺俩有个约定，就是我只要给她转够5万块钱，她都做我女朋友。这个女主播长得可漂亮了很。你先别着急，你的意思就是你在网上认识一个女主播？对。啊，她直播的时候你给她刷礼物？对，刷礼物。刷够5万块钱，就愿意做你的女朋友？对。现在刷了多少了？现在刷的都有4万7了，这还差4万7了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我咋省上的吧？平时我一个月工资3000块钱啊，我2900都充这上面了，给他2900都给他刷礼物。对，另外100我都买方便面，啃干巴面。我的天呀，那你也是人才啊！天天辛辛苦苦挣点钱，然后都给人家刷礼物了。这3000块钱是因为啥吧？今天晚上他有个非常重要的 PK 给人家打，在需要充钱，刚好都差这3000块钱了。我叫这东西卖了，我3000块一下子祝他打 PK 打赢。哦，他就可以做我女朋友了。因为前段时间我已经刷4万7了。你先别着急，我的天呀，这等于说你现在工资没发呢，现在手头没钱。对，然后鸡毛都给俺了。就为了给女主播刷礼物，要卖传家宝银元。是给俺女朋友。你女朋友？对。哎呀，你这说的事儿啊，挺玄乎。哎，你都不知道银元的价值，都不知道你爷爷给你留的这些东西值多少钱，就为了3000块钱就要卖它。你要真是碰到一个黑心的，就给你拿3000块钱给你收了，多可惜啊！你以后3000块钱再想买回来，那不可能了。那老板，你跟我说这几个管值多少钱？能值多少钱？对，我看了一下，这总共6枚，全部都是传阳。有4枚都是23年的传阳，有2枚是22年的传阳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传阳呢，它其实有3个年份，有21年的、22年的和23年的。21年的传阳啊，非常少见，那个价值非常高，一般啊，最便宜的也得几万块钱。品相好的，就像这种品相，我估计一般没个10万8万买不着。那我这有卖？你这没有啊？你这都是22年和23年。其次就是22年了。22年的数量比这21年的要多很多，但是也比23年的少。像这22年的，像这种品相，一个也得2000多块钱。哦，2000多吧？一枚都2000多，你这2枚最起码得5000块钱吧？那够了。然后再说23年的，23年呢，就是数量比较众多，一般家里放的都是23年的，数量多，但是一枚也能值个1000块钱。像你这品相这么好，还带底光，还带点这个蛋黄彩，像这种一般都得1000多。你这6枚你就要卖3000块钱，这多可惜啊！另外，你刚才说了，这个女主播一会儿刷5万块钱做你女朋友，哪有这样的呀？这明显的你这碰到骗子了呀！你这年纪轻轻的，你说实话，你在现实中你找个女朋友是吧？你好好干，那都没啥问题，你给她买东西那都没问题。但是你说你在网上摸不着、看不着的，你就把传家宝卖了去给她刷礼物，这是算啥事啊？你这是败家子啊！这东西我跟你说，价值我也跟你说了，估价也给你估了，东西我收不了，东西收不了，你也别卖，听我的，听我一句劝，老弟，听我一句劝，把这东西好好留着，你也别再给人家刷礼物了，那都是骗人的，那网上那都是虚拟的，不要当现实。
老板，我一听你都没有谈过女朋友，你都不知道俺这单身汉的苦，这东西你也报价报了。我问你最后一遍，问你收不？你不收，我去其他地方。我不收，我劝你，你也好好收场，你也别卖了。你好，想弄点啥？你好，老板，真没想到傻子手里面还有宝贝。傻子手里面有宝贝？是嘞。这是5块银元啊，这跟傻子有啥关系啊？这都是俺村里面傻子给我的。什么傻子给你的？对。啥情况啊？这是？是那样啊。前2天我不是去定亲去了吗？定亲得买那种糖啦、面包啦。反正也有剩余的，他那边没用完那么多，我点回来了。碰到路口俺那村的那个傻子，40多岁了。但是小时候发烧烧脑子烧坏了，可能都5、6岁、7、8岁孩子的智商。智商不高。他看见我咧了个大黄牙，跑个杆想要。我当时心情好，喜事儿，我给他一个。谁知道他给他一个啥？就面包。给他一个面包。对。谁知道他跑回家，一会儿又跑过来又撵上我。就给我几个这，他意思想换我手里的糖、面包还方便面。我一看这玩意儿不像现在的东西，我感觉但是老东西，不一定他给俺弄的。那确实。我都给他几包面包还方便面，还有一袋糖。他把这5块银元给你了。对。哎呀，这说实话你猜的不错。这肯定是老东西，不是现在的东西。是不是可实现？就像这个大头吧。民国3年。距今得100年还多呢。那得可实现。咋说呀？一块能值个1000多点。乖了，那这5块值18000吗？5块值不了18000，一块像我们现在像这种大头，我们收的1200一块。1200？对。为什么都该我发这笔财？就该你发这笔财。对啊，他给我换了。哎呀，那像说实话啊，像你说的，他智商不高，对，肯定家庭条件也不太好。那他肯定不，家里都他自己了，他也不会挣钱，就天天给谁要点吃点。说实话，你说你给他点面包吧，对，你这是好心，是吧？是的。但是你要说你收人家几块银元，你拿面包换人家银元，这种事儿真不好。你要是给正常人换，咱就不说了。他本身说实话智商又不高，你说不是小时候烧坏脑子了是吧？这种人本身就可怜。那是的。你要说你这跟骗都差不多了。你这话说的真是难听啊！他自己他给我换了10多岁了，成年人了。不是你刚才不是说他这个智商只有5、6岁、6、7岁的样子？对呀，俺都喊他傻子。哎呀，家里面估计以前也是地主，不然的话不会留这些东西。这个倒是。现在怪可怜，就他自己了。那就他自己了。这个东西咋说呀？你要是说是你要留一块还差不多，这一下给弄过来完了。啥意思呀？这里不合适啊！你说你挣这种人的钱合适吗？我感觉没啥不合适的，咱也不偷不骗的。你想一下吧，多可怜的一个人啊！你差这几千块钱吗？看着你这小伙长得精精神神的，又那么帅气，对不对？是的，老板，你这样一说，我都喜欢实在人，你都会说实在话你这样一说也有道理。那吧，你叫他卖了吧，我叫他还给他交钱。吧，因为我为什么要给他卖了吧？我不卖了，说实话，他懂事小孩，他万一再拿着谁给谁了，不一定能碰到我这样的好人。我跟你说。对，你要是说卖了，把钱给他还差不多。对。你这你要是自己留着，真是良心上咱也过不去啊。是不是？那你都按你说的1200给我吧。那别说了，那你都做好事了，那我也不能说落于人后。我一块也给你加100块钱，我往外出现在也是1300。又让我赚500吗？不是说让你赚，你得回去给他呀。是的，给他你可不能自己留着。你放心，咱干不来这事儿，我也是个好心人，我连夜都得给他送过去。那行，那就这样说了。好，谢谢你老板。没事。你好，想弄点啥？你给你看看，我遇见骗子。遇见骗子了？对。哇，这么多银元，啥情况呀？这是都有多，我才害怕嘞。咋回事？我今个中午在那钓鱼嘞，别人钓鱼的摸了一个罐子里边大概有个300多块银元。300多块银元？对。这咋遇到骗子？你也
你也弄了一个罐子？我没弄着啊，他弄着，他给他卖的，旁边钓鱼都乱买，我也去买。哦，我花2500块钱啊，买25块，他又送我一块。这总共是26块。对，他100块钱一块。都一直太便宜。咋说的5块。这个钓鱼人啊，他买了之后啊，大家不是都乱买，我怀疑是假的。为啥这样说吧？我想买这几块回来打个首饰，做点项链这一类的，给俺闺女给俺老婆买一点。明白了。有这个老的银子打手镯好，对不对？有这个寓意。那不对呀，这26个，这一摞是5个。少一个嘛，多一个。26个都对了，我以为少一个嘞。我们不是2500，他送我一个吗？不是？对，刚才26个。对，他正好送我一个。你害怕假喽？对，我想着再过年了，再被骗一下，我这多不好啊，对不对？我鱼我也不钓了，我都赶紧过来叫你看看。我看了一下，说实话啊，这东西不假。不假？你这是捡到大漏了。真的吗？真的捡到大漏了。他那个300多块卖完了没？没有，我留着他还有他电话了，我想着假了我要给他退上去的。哎呀，那你这是捡到大漏了。我看了一下，大概好像都是大头、小头还有船羊。这块值多少钱？一块大头和船羊的话，像我这收的话，这一块给1100没问题。1100，一块1100。我知道。你这20小头的话要便宜点。小头的话也就700-800块钱，那还赚700-800来啊！那你肯定了，你就说嘛，你这捡到大漏了，没被骗。我的天呀，人钓个鱼就能捡到大漏。不过你那个啥，是你朋友还是啥？不认识。不认识。那他运气更好啊。钓个鱼能弄一罐子银元。你赶紧给我算算这多少钱吧！我跟你说，我不再跟你搁这聊天了。你要说只要说不假，我现在赶紧去叫他的生意都给你买回来，回家取钱去。全部都买回来啊！对，我的天，这里面还有甘肃版的。你卖的还剩100多块嘞。甘肃版的价格会高一些。多高？我得给你挑一挑啊，你先别着急。像这种甘肃的，你能给个1500没问题。那你给我说啥样的贵，我去专买啥的。那这不至于，你啥样的都可以买。真是100块钱一块的话，啥样的？对。都赚钱。我大概看一下，有版的我尽量给你挑出来，行吧？好。我的天呀，你这漏捡的，你别说了，这个应该也是甘肃的，这个品相就弱了点。你看这个刺都磨得不清了。这可能要便宜点，便宜100块钱。这都不算了，这少100多100的都是我本金的事儿。这个是小头。哇，这个还是甘肃。哇，这个漂亮。可惜这儿应该有个小磕碰。也可以，3个甘肃，其他的都是普通的大头，也没有8年的。普通的我就给你按1100一块。包括这个船羊也按1100，然后这个。都给你按1500吧，等一会儿你收回来你还卖给我，行不行？老板，这样，咱俩现在我手里没那些现金，我先卖给你，10块，你给我11000，对不对？你们刚才不是说1100吗？你叫这1万块钱11000给我之后，我跟你去叫他那剩余的100多块。那你这其他的呢？其他的都买过来一块再卖，一块是吧？那行，不要紧。好，别耽误时间了，给你快点。行，马上就买。行。你好，想弄点啥？别提了，俺老丈人真不中，我跟你说。啥情况呀？气死我了！你看看这银元吧。哎呀，这3块都是照壁总厂，非常难得。这跟老丈人有啥关系啊？别提了，我跟你说，我这脾气。现在我这气的不想说话这俺带一个宝贝儿子这个做老爷嘞，带给外甥再弄个红包表示吧。给小孩见面礼。对，没有1万也得有8000吧。这都是规矩。那确实，咱们这边现在生个小孩，一般姥姥姥爷啊，确实都得18000的。这到俺这了你看俺老丈人咋着？啥情况？就给了这3银元给3块银元当见面礼了。对呀，
还说这个美其那不错啊，美其名曰是个啥啊？当传家宝，以后怎么着啊？说白了，他没有当着我的面给。如果说当着我的面给，我立马给他甩回去了。哦，你觉得这3块银元不值钱？不值喝，也不顶用，也不顶花。我不是说老丈人这个人呢，我跟你说，他这个做人啊，太差劲了啊！太抠里抠手啊，抠门自己亲外人啊，都抠成这个样子，哎，没法形容了，家务事难断啊！我气的。你先别生气啊。我估计啊，这中间肯定是有点误会。你这是对银元啊，可能是不太了解。你先听我讲一下，行吧？你先别生气呢。这3块呢，我刚才看了一下，都是造币种厂，品相还都不错。这2个是 PCGS 苹果级的，一个是 XF92 清洗过，一个是 XF97，说明上面有包浆。这个呢是宝翠的，给了一个 XF45分。3块都是造币种厂。造币种厂的这个龙阳呢，是咱们国内所有龙阳里面啊非常出名的3剑客。龙阳3剑客你知道吧？不知道。里面最贵的，能有多贵呢？我先给你讲一下。龙阳3剑客，首先是造币种厂，然后是大清轩山，最后是北洋楼。你像造币种厂是数量最少，价格最高的。一般人家家里面放个100块、200块，有可能就没有1块这样的。意思稀少，就因为它稀少，所以它价值非常高。能有多高？能有多高？我这样跟你说，我说一下它的价值啊，你肯定心里特别乐。你最好叫我说乐了。这样的品相，一块应该在2万左右。多少？2万左右。2万一个？对，3个最起码得6万。真的假的？你要是真是不想收藏了，我可以收，现品现金。你叫我说了，我也有点这个啥，有点语不着调了。所以说嘛，你对你这个岳父啊，多少肯定是中间有点啥误会吧？这幸福来的太突然了啊！其实啊，那个老丈人啊，他做人有点低调。他还没说这能值多少钱。对呀，你当时应该问一问。我不问倒好，知道吧？其实我大心眼里边佩服俺老丈人是佩服的五体投地，知道吧？我对他这个人呢，他特别有人格魅力，特别有人格魅力。要不是我跟你说，你也别笑。要不是俺家里边这几个这老娘们他家人了，他们说俺老丈人不好了，咋着他姥爷了咋着，我还没那生气。别的人说的，你不要听别人说。你说的很对，往往这个事啊，本来是没事或者是小事，这旁边的人他一杠子，他一插一嘴回事了，影响你的心情。哎呀，别影响心情了。咋弄？这3块银元要不要？缺钱的话可以出。我跟你说，肯定不出。为啥呢？这他姥爷给的这仨银元，这现在出了，我都是再缺钱，明天再一问，我丢人。对了，是这样的。我说吧，俺老丈人这个人吧，非常好。不缺钱的话，可以继续留着。刚才就说了，人家家里面放银元啊，100块、200块里面，说不定就没1块那样的，这很少。啥都不说了，我跟你说啥都不说了。行，没事。你好，想弄点啥？叫你看个宝贝。看个宝贝，价值300-400万。价值300-400万。对。行，您先坐这儿。你不哇，值300-400万的东西真是不常见。对。吴佩孚纪念。对。我的天呀，军阀币。吴佩孚的军阀币也叫纪念币，说明你也懂点哈。你这东西有什么来历吗？我跟你说，这也是偶然间得到的。偶然间得到的。对。现在想出手。对。你想卖多少钱呢？你好我也好，288万多了。288万。对，我给你少要12万。那你少要12万你的意思让我先赚点？对，你也给我挣12万，随之一到我这卖给你，明天你都给我赚12万，何乐而不为嘞？这块币就是300万了。对，敲定死了，低于300万。谁跟你说的这块币能值300万呢？我找专家鉴定。找专家鉴定的。鉴定，不过专家山高皇帝远，有点不方便。太远了。对，我也不想去找他。你的意思就是便宜点卖给我，让我去找专家，
你不用找专家，我相信你这个店都能卖掉。哦，这12万，相当于你的差旅费了。哦，我想问一下啊，你刚才说，这个偶然间得到的，对，这到底从哪儿来的呀？总得有来历啊。我跟你讲，别人说这个古玩街全是骗人的，是不是？我不相信。哦，不相信。为啥这样说吧？因为我那一次我去古玩街，一个老头看着很朴素，然后看着还很面善，他跟我说，他拉着我不让我走。咋回事？他说一看你给我都这个姻缘都有缘。说你跟这块姻缘有缘。对，他说我看你面善，小伙子，我觉得这个钱叫你赚了。我家里人生病了，我急着要出手。你从一个老头手里买回来的。对。当时花了多少钱？我跟你说，当时我是花500块钱买的。花500块钱买回来的。当时他要800，我本来听别人说这个古玩带拦刀砍。我看他生病了，我没有那么狠心，我直接砍到500。砍到500成交了。成交了。他说记住，要不是都差这500块钱看病，才成交的。那你也很狠呐，挺狠的你这。我狠啥？你500块钱买回来的东西就要卖288万，说明我慧眼识英雄啊！我慧眼。你这个300万从哪儿来的呀？就是找专家，网上专家给你说了。找了是不下于10个专家都说值300万。有的说的值290。有的说值300。但是说300的人占8个。我的天哪！下面咱们讲一讲。你看啊，这块币呢，上面写了吴佩孚。对。吴佩孚的话，也就是北洋军阀吧。吴佩孚属于北洋军阀，那时候是属于直系军阀。对，是吧？直系军阀，当时他们的这个直系军阀最大的这个军阀首领，应该算是洪国璋。对吧？对。洪国璋下台了之后是曹锟，是吧？曹锟。对。曹锟是老大，这吴佩孚是老二。对。对不对？对。他是属于2号人物。对。那一般说实话啊，曹锟的纪念币我是见过。一般因为他这个作为军阀首领啊，你只有是1把手，你才能做这个纪念币啊。我跟你讲，他这2把手，一开始3把手、4把手，他咋有权利做这个纪念币呢？你这东西说实话啊，就这种彩，我就看着他就不是老的。连彩都不是老彩。咋不是老彩？然后这个摸不掉。你不是摸不掉的事儿。我说它不是老彩，颜色太艳。然后再看一下边尺，就这边尺你看一模一样，没有一点点的变化。我就看着这块银元，你花500块钱买回来啊，可能有点高了。我拖着好像是银的。当时啊，你给老头没好好讲价。如果你再讲讲，我估计300块钱他也能卖给你。我心善，我这人不好那么看呢。那不是心善不心善的问题，而是你这个东西它值不了这么多钱。288万呢，你也太看得起我了。我没有这么多钱你没那些钱，你早说呀！你跟我说半天，不好意思，没有钱是吧？对，不好意思，你再找其他人给你看看。咱都不谈了。对，有钱的人才能给我谈下来。行，你这漏捡的也是太大了。你好，想弄点啥？老板，我这有3块银元能不能值3000块钱？你给我好好的看看。能不能值3000块钱？行，我先上手瞅瞅。3块银元，2块大头，1个大清泉山，对吧？对。能打开看看吧？可以。那行，我先打开瞅瞅。来，这2块你也打开。好。你这上来直接说。能不能值3000块钱？是啥情况？啥情况？这个东西我之前卖过，去年的时候卖过。之前卖出过手。对，去年我不是生孩子嘛，然后他爷给了几块。给小孩的见面礼。对，我当时不是应急用了。哎呀，那人家银元说实话都当传家宝了，你这还没1年呢就出手了。那我缺钱，我不得卖了换钱吗？缺钱了。这是去年留下来的不是，去年已经卖完了。去年已经出手完了。对，这又从哪儿来的？这个是咋回事吧？
俺老公这几个月没给我钱花了，我缺钱了。哦。然后趁老爷子遛狗的时候，我在他书桌上偷偷的拿来。偷偷拿老爷子的，那看来老爷子收藏银元收藏的不少。对他家人他喜欢这。不对呀，那你缺钱了，你找老公啊？我咋不找老公啊？我找了呀，俺老公没有钱啊。他不给我，以前一个月给我1万多块钱，就是零花钱。零花钱一个月1万多。对呀。你花完了？那1万多还不够花的嘞。家庭条件真好。一般花嘛，现在东西钱都不值钱了，东西都涨。哎呀，我这伢子几个月没给姐妹儿带出去吃啊玩啊啥的都没有。这今天晚上约好嘞。搓一把打麻将嘞。打麻将。对呀，打麻将我兜里没钱，给俺老公要，老公又不给我。我的天呀！我连本钱都没有，我咋就跟人家不是回去打牌去？你这偷偷把老爷子收藏的银元卖了，就为了打麻将？那不都是这吗？我1分钱都没有啊！哎呀，我是趁老爷子出去，这是功夫。不是像你这年轻人啊，有啥说啥的，你该工作。你不能说你天天打麻将啥的呀？你这缺钱，这东西搁谁家里都是传家宝。再一个，你都不知道这东西值多少钱。我知道啊。一个1000卖了。哎，对，你哪知道啊？哎，你刚才说了。哎呀，你都不知道这是啥，这大头都不是普通的大头。比如说我手上拿的这个，这个是欧版的，你看一下，这个嘉禾节里面有一个小圈欧字。这是欧版的，数量非常少，并且这品相这么漂亮，你还说值1000块钱不值1000块钱？碰到我跟你说稍微黑心一点的，那1000块钱肯定给你收了，这一块都好几千。好几千？对呀，一块好几千。这东西还有可值钱的吗？像这个，这都是1万元以上的东西。大清轩山深板龙，品相非常好，钻光带钻光，唯一这儿有一个伤。没伤的话，我跟你说，2万起步就这品相。你这一个1000块钱，你以前卖的，估计我也不知道啥样的，有没有被人骗啊？这是甘肃的，甘肃版的大头非常多，但是这么好品相的带钻光的很少见，一年我也见不上几块。这个也得好几千，你这就上来就1000块钱给卖了。那你这样说，那他爷送给他孙儿的，那肯定比这还得贵8块。那这不好说，都这样头像嘞。那你这样头像的问题是你现在已经出手了，所以这个东西拿回去吧，给老爷子拿回去。真是缺钱了，好好跟你老公说一下，多少拿点，对吧？你生活费肯定得有，但是你要说出去玩牌呀。出去打麻将啥的，你说你这现在经济也不好，这2年因为疫情，说实话挣钱难得很，就少打点麻将干啥的。不是这东西拿回去，我也不能收你的。你说你要是老爷子给你了，那你卖了，那谁也没法说。你说你老爷子没给你，趁他出去遛狗，你就把这银元给他偷拿出来卖了，这性质都不一样。那我卖了，他能咋着我呀？这个我不知道咋着你，但是这个东西我收不了，来，东西收起来。那你这个不收，我1分钱没有，咋打牌要泡汤？别打了，现在啥情况呀？回去跟你老公要钱去。走吧。您好，想弄点啥？哎呀，卖一块传家宝。对，你看看。哇，这是一块银元呀。对。大清1两，台湾军饷。我的天哪，这种银元没见过，这边还带龙，那边是马，我的天哪，看来来历非常大。你说的很对，没见过是对的，没见过，这是俺三爷亲自送给我的。哦，你三爷爷送给你的？对，俺三爷现在定居在台湾。哦，一直在台湾那边做大生意的。大生意，有钱。你说的很对，富商最不缺的就是 money。哦，最不缺的就是钱。就是关键是俺三爷啊，一直到现在他没有指示，没有指示。在俺爷这一辈里边，我是家里边的唯一的长子长孙，全是女孩下边。哦，只有你一个男孩。这个那你这在家里肯定是宝贝疙瘩呀。宝贝不宝贝咱也不说，咱都说这块银元。当时俺三爷送给我的时候，他还没说能值多少钱。反正意思都是让我放着。你想想，他那么大的身家，他绝对
这么有钱，对，肯定给你这种长子长孙，唯一的长子长孙，那肯定不会给便宜东西，200%不便宜。哦，肯定是特别珍贵的啊。我都说实话，我现在都把它当成传家宝，在我手里放2年了。哦，那老哥，那你这传家宝才在你手上，你说去年给你的，到今年也就2年，那你这为啥要出手啊？好几年没上班了，天天在家里边坐吃山空，你应该明白。哦，月光族。哦，没钱了。哎，对，现在是急用几万块钱，说实话，这几万块钱拿不出来。啊，你的意思就这块银元想卖个几万块钱？这种啊，这块银元最少得100万。哦，最少得100万。对，我的天哪，老哥这心气儿很高呀，看来。不是我心情高，他就是值那么多。哦，对这个银元的期望非常大。100万在咱们周口可以买2套房子了。外加买多少房子？房子我不买啊，我要钱还是有用啊。行，那下面您这边他的来历也谈了啊，我下面讲讲我的看法，行吗？你说。行，这块银元刚才一上手的时候啊，我就说我这块银元没见过。那很但是啊，你看这上面大清1两，那就说明这是清代的。对，清代的军饷，1两军饷，背面呢，你看有马有龙，确实看着挺精致，但是老哥有啥说啥的啊，这个，在清代，台湾的时候，没有铸造过这样的银元。那这是从石头缝子那蹦出来了吗？在我们行内呢，这种情况，这叫啥呢？这叫异造币。异造币，意大利造的币。不，异造币的意思呢，就是臆想出来的，造出来的币，假的。你还能好好的说话不能？我这样跟你说，就这块银元啊，如果是真的啊，就不是异造的啊，老的，还是1两的，还大家都没见过的啊。如果说这是真的，那你说100万啊，想卖100万，我觉得就有点低了，估计得1000万以上。好，别太高我。也别贬低我的银元，你就看现在这个状态，就这块币能给我多少毛毛？我看着有点像银子做的，但是这种做工啊，其实仔细看的话粗糙，壁面的这个压力不足，不管是质也好，还有它这上面的花，也好，感觉特别软绵绵的，没有一点立体感。然后这边这个龙，还有这个马，咱就看这个眼睛吧，龙头。它这个不管是省龙也好，普通的那个中央的龙也好，然后这个龙啊有神韵，但是这个龙啊虽然看起来那龙鳞都挺好，但是你看这个龙头感觉呆呆的，有点卡通的感觉，所以这个你清代它是龙旗啊，对吧？龙代表着他们的传承啥的，你不可能做的就这么呆啊。所以我想表达的意思，这个东西是假的啊。假的，我跟你说，假的我要它吃了。那行，你找高手给你看看。你好，想弄点啥？你看我这假的银元可值多钱？假的银元？对。哇，这从哪弄的这么多假银元呀？这都是以前挖猪圈挖出来了，挖出来一个坛子有这个几百块。挖猪圈挖出来的？对。挖几百块？我是养猪的，俺家的猪圈多。你这银元谁跟你说这是假的？之前有个下乡收这个铜钱的人，我说都是假的。都是假的？对。我的天哪，都是假的，这可不假呀！这不假吗？这就说句实话，在我们行内啊，这都叫一眼开门，老货老的。假不假这个我没法确定，但是确定我估计是老的。为啥说？那肯定是老的。我挖出来都很多年了。东西是对的，没问题。不过我这看你这里面啊，全部都是大头小头传养。没有其他的龙啊？怎么没有带龙的？这话又得说到那个收铜钱的那个人了啊！他跟我说这是假的，他买走100块，叫都挑掉，然后叫龙的都挑走了。他说这些是假的。对，这些他不要。然后把那带龙的挑走了。100块钱一块，
对，那时候我正好也缺钱啊，我不是养猪的吗？顺便想养几个羊。手头也紧。对，他挑走100块，给我1万块钱。然后100块，人家挑走的。对，基本上全部都是带笼的。全是带笼的，没一个不带笼的。我的天哪，你这是亏大发了。我这是亏大发了。那你肯定是亏大发了。我这样跟你说吧，就像这种大头，普通的啊，应该是人家挑剩下的，普通的。对。现在你要是给我的话，我通走我可以给你到1000。那带笼的1000一块，那带笼的最起码都是几千块钱一块。你100块，你等于说你卖了1万块钱。你要是说句实话，你那100块笼里面随便挑一个大青泉山，只要上面不带伤，那就是1万块钱。那谁懂啊？他跟我说这都是假的，我想这也都是假来的。怪不得你这一进来你就说你这假银元还多少钱？你想一下，如果是假的，他还会100块钱一块收吗？他说打这银子买走了还多给我的钱，他的意思是银子不值那些钱，这算假的，我拿回家忽悠人，然后100块钱一块买。哎呀，幸亏你当时啊没有全部卖给他，你全部卖给他，你这完了。还好我都缺几个养苗子钱，我要真是缺钱缺的多了，不是我鸭都卖给他完了。哎呀，那这今天为啥又拿着这么多又过来？这是又手头又紧了。这不是过年了吗？过年了，那个猪现在价格不是上涨，在吃饲料，我还得买饲料，半年货，手里没钱。行，那看来家里面放的还得有，还有几百块的，还有几百块，我的天哪！行，以后我跟你说这样啊，以后千万不要这100、200的，你这边别往外卖了。还有一个，那肯定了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，你这没有一个假的，全部都是一眼开门的。虽然品相不咋样，因为毕竟是挖出来的，这锈太厚，但是东西都是老的。你也跟我说都是100，我以前说都是100块钱的。这拿过来多少块？40多块。40多块。那确定要出手是吧？确定要出手。行。我都是给买猪饲料的。咱们先数一下数量，行吧？数一下，没事，咱俩一起。这有点多，因为你不好数。没事，一起数。咱5块都放着，你看好啊！我可不会给你讲，这个你放心。我看了，你要是真说句实话啊，咱收货的你收假了，那你说明我这眼光不行，对不对？对，你也得看好，咱买定离手，咱不再反悔了。不假，你别担心，你的东西真不假。我跟你说，你这是被人骗了，哎呀，应该是不可惜了，你值钱的肯定都被人家挑走了，一个笼子都没有了，都让人挑走完了。带笼的全部被他挑完了，对，全部被他挑完了。啥也不说了。几百块，他搁那挨个挑了，我亲眼看着了，43块整。43块，43块的话，给你拿4万3，行吧？1000块钱一块就。对，1000块钱一块，因为里面啊可能有带伤的，还有小头、传羊。大头，啥咱就不管品相好赖了，直接就1000块钱一块通，行吧？那可以，你要还是老板别说了，还是你实在。为啥这样说吧？我一来我说是假的，你要真想黑我的话，你说是假的，你直接就收走了。咱干门头生意的，不能干这样的事儿，那坏良心那事，是不是？被他取财了。那行，那就这样说了。好，行，好嘞。你好，想弄点啥？现在的人啊，真不讲究啊！他生孩子给他随2000，到我这儿给我回一个烂银元，啥情况啊？这是？俺发小啊，他生他闺女的时候啊，我给他随2000块钱，随2000块钱，2000可不少了，是我半个月工资。那不少，那在咱们周口这边，说句实话，一般普通随礼200块钱，然后你关系好点500，你这随2000，那说明你们俩关系非常铁。我以为俺俩关系很铁啊，到事儿上都不一样了啊。他给我一块烂银元，我生孩子。哦，你这生小孩了？对。哎，首先先恭喜一下，然后给你一块银元，算是随礼了。对，他这样说的。哦，那看来你是对银元不懂啊。我不太懂，反正他家可有钱，我感觉他都没叫我当朋友，没让你当朋友，认为这个朋友不地道。太不地道了，我对他真好，他对我一点也不好。那这样啊，我先说一下，首先啊，你可能对这个银元不懂，对。另外一个呢，你可能对你这个哥们儿，可能有一点误解。误解啥？你觉得这块银元能值多少钱？
人家不都15块钱一颗吗？100块钱、200块钱都撑死了。哦，你觉得这个也就200块钱？嗯，你给他税2000，他给你弄了个200的，你肯定心里非常不开心。我估计200也不值，200也不值。人这我知道。首先啊，咱们看一下，这个是 PCGS 的评级，XF 的底板，92代表清洗过。这块银元呢是造币总厂，咱们常说的银元3剑客，造币总厂是龙阳3剑客之首，也就这3块龙阳里面最值钱的。最值钱的？对，你看龙阳3剑客、造币总厂、大清轩3，还有一个北洋34年。那最值钱能值多少钱？能值多少钱？我这样跟你说吧。你不是给他税2000是吧？2000，他算是给你10倍还给你的，10倍还给你了。200吗？你不是税2000吗？对呀，乘以10啊，2万吗？对，这块银元我值2万吗？对呀，这块银元价值2万左右。你别忽悠我啊！我卖给你，你要不要？你卖给我，我可以要。真的？确定？一块看。但是但是有啥说啥的，因为这是算是给你们小孩的一个见面礼。你要是真是不缺钱的话，我觉得没必要卖，你可以继续给小孩留着，因为这个银元这东西啊，它属于是古玩的一种，你放的时间长了，它会升值，越来越值钱。你本身这银元吧，这老银元越来越少了，它肯定是以后价值会越来越高。你说这个云里雾里啊。我感觉现在有点不现实，我还卖给你，我都看他值不值钱，你别光估价，你不要。我可以啊，你确定出手的话，我现在可以2万给你收了。那都给你了啊！我都不信朋友会给我2万块钱。那可以啊，确定好啊。老板，看你真确定啊，我还是不给你了。不给我了？因为啥？因为朋友送这贵重的礼物卖了也不合适啊。对，说实话，你本身你要不缺钱的话，没必要卖它。那我问你个问题啊，这银元都真值钱吗？都真值钱，啥意思？你家也有？我没有，我前2天去他家玩啊，不是结婚热闹吗？我看他那个书房里面有一抽屉。哦，有抽屉。我想说到时候趁着他高兴再给他要俩，看哪个值钱的要哪个。哇，你朋友看来藏货不少啊。他家庭条件有，他家庭条件好。哦，那你咋说呀？银元这种算是比较贵的了，那也有便宜的。你像比上咱们常见的袁大头啊，那些才1-2千块钱。明白，我都找这样了，再给他要俩。那你你们关系好了，那你可以给他要，是吧？一辈子的弟兄们，哎，对，谢谢你啊，老板。没事啊。经过你这一鉴定啊，我心里疙瘩终于解开了，差点误会俺这兄弟。是嘞，不能误会啊。没事。你好。想弄点啥？你赶紧给我看看，我几个注定要发财。注定要发财？对，谁也阻拦不了我。哦，这是啥东西啊？这银元。没事，你倒出来我看看。哇，还不少啊！我的天呀，这得有好几十块吧？总共多少？58块整。58块。对。这从哪挖出来的呀？这？咦，你的眼力不错啊！啊，有小伙子有眼光。我这一看这就是挖出来的。对，我跟你说吧，这是俺老家盖房子，不是我盖房子，是别人盖房子，我是负责开那个推土机的，给他推房子，然后他一推在地底下一个罐子，里边放了有个大概有700多块。700多块啊！对，我的天哪，700多块，我们都挨个数了数，然后我手里没有钱，我只买了58块，58块，全部都是这种，我看了很多都是带戳的呀。对，全部这种全部都是相对来说，用你们行话来说，不是说便宜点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买的价格也不高，400块钱一块买了，400块钱一块买回来的，对，我的天呀！全部都是真的，这一看都是不假。这是阴阳，确实全部都是硬戳，有的很多都变形了。你看这都变形了。这可能是我挖掘机推的太狠了，是咋回事？那不是，这是以前打这个戳机的时候给凿上去的。不是我的挖掘机，不是跟挖掘机没关系。你要是挖掘机给它损坏了，它是新伤。这一看这就是老伤。东西。我的天呀，这都变形了！我看一下便尺，我多拿几个吧，这样能看清楚。
东西还是老的，嗯，可惜这品相太差了呀。这品400块钱一块，你咋不挑好的呀？好了，我没钱啊。咋回事？我好了，他卖的贵，他要800，我想着这一块顶2块。哎呀，我是买这种嘛，800也都是这种，就是国外的嘛。像你看，我看了有做羊，有赞羊，有鹰羊，有咱中国的。哦，有咱中国的。800一块的有中国的。中国的有大头，有那个龙。哦，也有。那你听我的。你这样，你回去之后，你把这给他退了，或者给他调换一下。我退到哪家？我这挣钱的这生意，我退到哪儿？你要是要这个400块钱一块收这个，那你肯定是赔钱。我这赔啥钱？我听你是网上说的，这一块带戳的都卖1000。你先听我讲，戳啊，你像你手上拿的这个已经算是轻的了。对。戳记也有大戳、小戳、软戳、硬戳。你这都是硬戳。都属于严重损伤，所以它这个币啊，基本上价值不大了。你要是像这种在我们行内啊，像这种币也就比银价高一点，银价现在5块钱一个，这总共是多少来着？这是26克多一块，也就100多块钱，200块钱吧。你就200块钱就那样子了。你现在你说你花400块钱买，你说亏不亏？但是我听你说的，这不能按银价来买，这家有你也说的有这个啥，应该有收藏价值呗。有收藏价值，真得是好的呀，对不对？你说你这戳这么大，都戳变形了，它就没有那么大的价值了。你的意思，我这只能卖200块钱一个？对，那可倒霉了这。所以说你回去给他换，你不是说他800一块的有带龙的，还有大头啥的，对不对？你随便挑。你给我说啥的贵？龙的贵是不是？那肯定是带龙的贵啊。我回去专门换龙。对，你换点龙，你就不是2块换1块吗？不是，对不对？你2块换1块，这是50几块来着？58块。58块，那你给它换成42块。啥42块？58块？44块。那也不是，那是20多块，29块。你58除以2等于29。啥44块啊？你这开什么玩笑？你对。你这数学是不是体育老师教的？对，我得学好。哎呀，太可惜了。挖掘机你咋当老板了？你还别说，你那主家啊，好像很懂的样子，还挺聪明。他不懂。带伤的给便宜点，不带伤的贵点。来，收起来吧，收起来。没有价值了，都意思叫我回去。你给我的话也就200块钱一块。那算了，200块钱我亏200。对呀，一块亏200，啥样的？我给他去换着龙。对，给他换。俺这好手啊，他不给我换，我不给他干活。哎，对，反正都认识呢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行。咱是从哪地方赶过来的？啊？菏泽。菏泽啊，山东菏泽。那咱们离得不算远。离得不算远。我是本省。西华那边、淄博那边看个朋友。明白了。湖北本省的银元是湖北龙里面最贵的。这个最近10多年吧，你在这个拍卖会上就见不到，就这个。这买了1-20年了，那时候买的便宜，就100-200块钱一个。200使不到。200也不到。我说60块钱一个，就是不分龙不龙。大头60块钱一个，不分什么大头不大，啥也不分，反正就是60块钱一个。我都买到200的时候还不分呢。买到200的，等于说你就从几十块钱一个买。我从2块钱一个。从2块钱一个买的。对。买到一直到200左右的时候收手了。收手了。这龙挺多呀。我的龙就这个样的，我有4个样。4个样。 4个样。 400个样。我400样。我的天，在广东，一般这个广东龙，这个73分。对，库平73分，它这个最标，这个忒少了。这特别少，它的特征，我就这一枚。它的特征啊，你看一般的龙，一般的龙羊，龙面这一块上面就都是英文，背面才是这个中文，库平7002分在这儿都是中文。 但是他这个把英文挪到这面来，是吧？然后这边库平7003分，这个非常少，价格也老高了。
这也是看过的啊，从菏泽过来。那刚好，你要是昨天来，昨天我没在家。北洋，这也是北洋。哎呀，老赵，你看你这个对银元，你虽然从你看，从2块收，那我估计最起码得30-40年了吧？我76了。哦，76了，76了，20多岁的收。那你收40-50年前就开始收了。2块钱一个。2块钱一个。我父亲收是1块钱一个。哦，那确实，以前刚开始那时候，这个银元啊也没啥用，很多家里边有银元的呀，他就是弄出来了，他打手势，要不然上银行兑换一块银元换1块钱，对，是吧？哎，你要是咱私人收，可能给他2块，哎，他卖给咱了，不卖给银元了，不卖给银行了，那时候是这个道理吧？什么那个供销社收购站，他都收过，对，是的，对。我见有的老赵，你那时候收的这个银元呢，我看我刚才看了很多呀。你这银元呢，大部分可不是那时候收的呀，这不是那时候的东西啊。那什么时候都有。你像江南乙巳，这玩意儿这个品相，就这个品相东西没问题的话，这都是这得1-20万。就江南乙巳，这个是新龙里面江南新龙里面最少的，老贵了。这个我有10几样的。10几样。但是我看着这个银元吧，啊，这心丑，我看着这银元感觉不是太对。不是太对。对，因为这我觉得这个时间。也就最近，我觉得这些东西也就最近1-20年的东西，不会超过20年。那得超啊，超几年抽的那时候都超了。那咱往外再扩一扩，再往外扩10年。那差不多啊。那差不多是吧？因为这些东西原来收的少。咱首先听声音。70年的时候就是3-5个一堆的有。你要是70年、80年收，我估计应该不是这样的。你看这声音，这可不是银子的声音啊！我跟你说，我刚才看了一大堆，我就看到这个，这个看着是老的，23年传阳。就刚才那我估计我看的得有100块了吧？响银1两，这个没见过，连见都没见过这个。双龙，像这样的看着还有点意思。先把这些先放一边。这些东西都一眼假了。开什么玩笑？这都几百万的东西，就这一摞东西都对的话，不说多了，估计得上千万。一块包起来，把这个包起来。几10年前就开始收，这不行，这都一夹。您好，想弄点啥？老板，我怀疑我上当受骗了。上当受骗了？对。啥情况？你给我来看看。这俩银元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我愁的呀，这天天睡不着觉了。我的天呀！湖北的双龙1两。对。啊。还有这个双龙，这个也是双龙。对。哇，2块都是双龙啊！我跟你说，我只玩双龙，其他银元我不玩。
这个是广东双龙寿之币，只玩双龙。对，看来老哥非常有实力啊。实力不实力咱也不说，我先跟你说这上站在哪了啊？你看，同样是双龙啊，同样是1两啊，对对对，但是你看咱俩大小居然不一样。大小不一样，对啊，我这很纳闷了，厚度也一样，这重量也一样，这大小它竟然不一样，这不是上当受骗了？这是能啥呀？哦，以前的这个银元这个规格应该都是一样的，对呀，现在出现2个不一样。哎，你说这事儿，我跟你说吧，我这弄得很蹊跷啊，啥情况？你就没找其他人看吗？我找其他人看了啊，我找网上专家看了啊，网上给我估价估的很对啊，网上专家给你估价了。给我估价，哎，咋说嘞？一块能值多少钱吧？一块上千万，上千万？对，2块2000万，差不多。我的天呀，老哥，我手上就托2000万吗？你不小心一点，别摔着了。啊，行，没事，我一个一个拿，哎，对，省得万一掉地上了可麻烦了，对不对？我摔着了，我跟你说，我这2000万得损失。老哥，你看啊，人家网上给你估价啊，那不作数，只是估价，对吧？那你这花多少钱买回来的呀？多钱买的贵倒是不贵，因为啥嘞？因为我平常就喜欢捡漏。哦，捡漏来的。哎，500一个，500万一个，500块，500块一个。对，买回来给你估价1000万啊？对，老哥，这你也信啊？不是我信，咋回事吧？我看他俩大小不一样，所以说我都感觉这是不是失手了？哦，捡漏不成，被别人捡漏了。哦，但是专家又跟我说又值那么多，哎，我都约好一个专家了啊。你先看看，如果不行的话，我还得往上海去跑一趟。去上海一趟？对。专家给你咋说嘞？咋说嘞？他说了，已经给我联系好老板了。哎，联系好老板了。对，就等着我带着东西过去，然后就等着数钱了。等着数钱。对，一个1000万，反正大概差不多。哦，我的天呀！老哥，你要让我说的话啊，因为我是专门搞银元的啊，就我这一上手我就知道，这东西是假的，这个是假的，这个呢，也是假的，连银子都不是，这就是古玩街上的地方，你这500块钱花的有点冤，你要让我买的话，我估计20块钱一个，我就给你弄过来一个，20，对，20块。你这话说的不是太不靠谱啊！这20块钱的不光玩，20块钱的不能玩。对，我得玩500块就想博1000万就能玩吗？我最少得玩上百的。啊，至少得玩上百的。对，200的我也不喜欢。哎呀，老哥，我跟你这样说啊，你说的那个网上的那个专家啊，也不靠谱。首先跟你讲一下，这个咱先不说，咱先说这个。这个湖北1两啊，确实是非常少。但是啊。短暂的流通过，这个1两短暂的流通过，因为当时清代晚期吧，有一个币制改革，一开始说是要用两，最后改成元了。你看那个大清宣山，还有一些那个北洋龙机器局都是1元，它是元两之分，最后好像是因为有争议，所以这个1两呢就只是短暂的。流通过一段时间，很短的时间，所以它还有，这个东西现在就这个品相的话，如果东西没问题，真的，最多也就110万，100万左右，110万，对，不可能说你上来就上千万，上千万的银元有没有？肯定有，但是那些都是4铢币，所以啊，他上来给你估1000万，那就不对。就不管说他看就真假他没看出来，他就认为是真的，他1000万也不对，所以这个你找的这个专家有点不靠谱，但是网上很多骗子，我跟你说，你过去有时候他让你交各种费用，你东西没卖出去，最后结果到时候给你要鉴定费啊，这个费那个费的，花个几千几万的都有可能。你这一说呗，我跟你说，你那话也不靠谱，也不靠谱。这上海我必须得去，知道吧？啊，我必须得跑一趟。没事您觉得我不靠谱，您去见见世面也行。但是呢，听小严讲一句，尽量别出钱。你是出去卖东西呢，你东西卖出去了，人家给你钱，但是你别轻易的给人家钱就行了。没事儿，他只要给我几百万，我跟你说我也卖。啊，那行。你好，想弄点啥？
你好啊，老板啊，这是谁也挡不住我发财啊！你给我看我这个黄金大头，你管给多少钱？你要给的价格高了啊，我都不卖给外地人了，有钱还得叫咱本地人赚。黄金大头，对，谁给你说的这是黄金大头啊？呀，这黄的不是黄金是啥？难道是白银？哦，在你的认知当中，黄的就是黄金。这我可知道啊，大头发型类有白银类，有黄金类。白银不是这个颜色，肯定是黄金。哦，那你这块儿黄金大头啊，从哪儿来的呀？这个是我小聪明得到的。小聪明得到的。哎，咋回事吧？啊，还有一个发小加同学，玩几十年了。哦，关系非常好。对，非常好。他爷爷啊，就喜欢玩这个。啊，反正我知道这东西很值钱啊，我一直想着去寻摸他一个都这姻缘。哦，你是从你同学的爷爷手里买来的？哎不，啊，我哪有钱买？我年轻人。啊，他送给你了？不，这是我顺过来了。顺过来的？我抽好几次了。咋顺啊？偷过来的？你看说话都难听啊！顺过来了。顺过来的？我的天哪！我特意挑了一个黄的是黄金的。哦，你说他这个你同学爷爷家里收藏的银元非常多，非常多，然后里面有一个黄金的，给博物馆上啊，那真多哦，很多，多了很。然后你这偷偷给拿走一块啊，对啊，那你这东西说实话，你这今天拿过来是想让我给你看真假，还是给你估价啥的？这都不用，我看过真假了啊！而且刚才我都说了，人家也给我报过价了。啊，人家给你报过价了。我请网上的专家，我给你聊个底儿啊。网上专家给我报的是300万底价。300万？对，就这玩意儿值300万？金了呀，少见。哦，黄金大头300万。对，我现在啥事啊？我这人比较懒，我也不想跑出去了，太麻烦啊。你如果说不低于300万，我都给你。还是那句话，我这人比较厚道。哦，咱交这个钱啊，咱本地人挣了，不叫人家外地人挣。哦，你的意思今天想卖给我？对，最低我得给你拿个300万。对，哎呀，老弟，有啥说啥的。咱先不讲他这个黄金大头的真假。咱先说一下。你说你去你同学家，关系特别好。对。他爷爷收藏的银元。如果是真的。你说你偷偷给他拿走了，这叫啥？这叫盗窃。对，你这你都不懂了啊！他爷小时候教过我，是我的老师啊，还是你的老师？对呀。你反过来你偷偷拿走他的这个银元，这个黄金大头。俗话说得好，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。俺爹的东西不都是我的东西吗？我的天呀，你这是强词夺理啊！强词夺理。幸亏这个东西啊，它不对。啥？它是对的话，你说你要是能值300万的东西，你给。还是你同学的爷爷，对，还是原来还是你的老师，你说你就干这事儿，这是明显的做人有问题。另外咱们再说一下啊，这个我不知道你之前有没有戴过黄金首饰？没有戴过，年轻没戴过。那你没事啊，你也可以拿着你这块这个黄金大头是吧？对，拿着你这块黄金大头，你到人家金店里面，跟人家的黄金首饰对比一下。同样都是黄金的，对，他俩到底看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？为什么要对比这呀？我搞不明白。你刚才不是说黄金大头吗？它首先得是黄金的呀。是啊。你对这个金子啊一点都不了解。首先就这个重量，托在手上轻飘飘的，这个重量就不对。第二点，这个颜色，这一看就是黄铜啊，这跟黄金一点都不沾边儿。你那个还有。最后一点，你在网上说人家给你开300万，对，是吧？那300万，那人家也是骗你的。你这是在网上碰到骗子了，骗你？对，骗你钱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这铜的明显是假的，还是签字的？哪有这样的呀？这是假的，懂不懂？老板，我刚才以为你这人很专业嘞啊！现在我感觉你这人二把摸，啥也不懂。大头发型了，有金了，有银了，我知道。行，但是没铜了呀。我不知道你在哪本书上或者在哪儿看到的。你这样，你找你的专家去吧，我这儿看不了。再一个，我奉劝你啊，不管是这个东西是真的是假的，给你老师还回去，这是做人的底线，明白吗？来，东西拿走。说的啥意思呀？我都听不懂了。你走吧，听不懂就算了，走吧。你好，
想弄点啥？老板，你给我看看这东西值钱不值钱？值钱不值钱？对。哇，这都是老银元呀！这东西我也不懂，我都看到脏不拉几的。脏不拉几的。对呀。你这东西从哪儿来的呀？你这结完婚，然后俺婆婆非得要回老家，俺老公他奶在家里，说的叫去的。哦，你这刚结婚？对，我都不想去。俺婆婆说的去吧去吧，那奶奶给见面礼的，我想着给啥东西的，不得给多少钱嘞？非得要去，非得要去。那你们结婚的时候，那个奶奶就没来吗？年龄太大了，来不了。哦，那是没有来。那确实年龄大了，你们得回去看她。对。哎，这非得要回去了。回去了之后，给了几块这破东西。那给的也不错呀，这好像是10块吧？这是10块啊！当时非得给我都不想要，然后俺就是说俺老公还说，他说咦，这传家宝，管传家用。哦，这东西传啥家呀？我的天呐！那你先别着急，你是对这个银元不懂。这看来啊，这个奶奶啊，这是对你这个孙媳妇肯定是非常满意，不然的话不会说一下把传家宝就给你了。这东西确实是传家宝。你像这大头。这传阳这都距今100年了，100年了。对，100年前的东西，这都是银的，这是古董啊，值钱。那银的能值钱吗？那银手镯啥东西便宜的给啥？我先给你分一分吧，我看里面比较杂。小头，你看有小头有大头，这个你看这个还是甘肃版的大头，甘肃版的大头比普通的还贵一点，先放一边。这个是3年的，也是3年的，哇，都是3年的呀！你看这都是老的，一眼开门的老银元。哦，这还有一个传阳23年的，行，总共有3种啊。一个是小头，一个大头，还有一个传阳。像这传阳跟大头啊是一个价。大头呢，一般像这我们现在这种品相，我们收的，我们可以收到1200。1200都这一块1200，可不是一起，就一个，就这一个是1200，一块1200，哎，品相都非常好，那不1万多吗？对呀，还有这个是甘肃版的，这个我可以给你到1500，耶，哎，这是1500，这个小头啊，价格就便宜点，这小头也就700-800块钱，比较便宜点，小头价钱低点，这算下来肯定是超过1万了。那你别说，这还中嘞卖了吧卖了吧，我正好用钱嘞，这化妆品没有了，我正好买化妆品嘞，着急用钱嘞，买套化妆品。对，你这不是说你那个奶奶才给你的吗？都是才给我的呀，他给我了之后，那肯定还有的呀，你这一说，不是，这不是让你当传家宝留着吗？咦，我再给他去要点儿，再要点儿，对啊，哎，说实话，你要缺化妆品啊，你可以跟你老公要。这你要说是你奶奶给你的，让你当传家宝呢，你这才到你手上没几天你就卖了，不合适吧？说实话，人家这个传家宝，这都传几代了，最起码得传个3-4代了，到你这就断了。你不碍事啊？他还有嘞，俺老公都他自己，他那早晚都得给他完。哦，还有？对，都是他嘞，还是。那行，我看着，说实话啊，我是非常想要，你这品相都非常好。这都是一看，这都是，说实话，这是传世的老包浆，品相都非常好，有几个还带5彩，确定要出手？你可考虑清楚了？考虑清楚了，你喜欢留给你。你要不要跟你老公商量一下？商量啥？打个电话问问。不用，那给我了都是我嘞。确定了啊？确定。那行，那我下面给你算一算。好。啊，可以。是这样，回去之后跟你老公说一下。他要是不让卖呢？你就这3天之内你过来找我，我还可以给你退了，我给你留3天。但是你要是超过3天你不来取，那这东西到时候就没了。中啊，中好。那行，那我就收了。好嘞，中。好嘞。你好，想弄点啥？哎，这有一个棘手的事想请你帮忙看看。啥情况？哎，朋友借我的钱啊，一直不讲还的事儿。这家伙催债催的紧了吧？他给我搁那个啥保险箱里边搂出来俩银元，还是小的。对，还是个小的。他说你实在是不相信我啊，我都给你拿2样宝贝，你也回去，你也放着。
这2块小银行，抵了多少钱？哎，欠我的钱也不多，就欠3万。3万块钱？对。哦，抵了这2个。对呀。这是给你了还是压你这儿？压我这儿，他给我这儿，我要他干啥？要在这儿，这管他啥？好，你的意思就是怕这2样东西不值3万块钱？我就是过来看看，他到底能值多少钱？咱也不能说他不值3万，或者是他超过3万。哦，明白了。对吧？行，我这边先给你讲一下。行，这一块呢是大清一角的，大清轩山的一角，丽龙一角。这个是非常稀少的，不过这应该 AU53分，说句实话，这是非常非常少见的，分数非常高。这少见不少见，咱说不了，因为我对这不懂，你这没用。那行，那我就直接跟你说，就这一块如果说出手的话，现在应该在3万左右。这一块3万块钱？对。你别笑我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还有这一块这一块它应该是一个江南省造的老龙的，这个吴纪年老龙，这个算是2角的，比这个大一点。你看，这是1角的，这个大，这是2角的。XF45分，这个品相也非常不错味道非常好。吴纪年老龙，这个银元不管是大的还是小的，在这银元里边都非常稀少，也比较贵。像这个的话，我估计也得个2万左右。多少？2万？对，大的还没小的值钱了吗？不是说大的没小的值钱，因为它品相在这儿放着的。你看这个，它龙鳞也好，壁面也好，基本上没啥磨损。没有太多的流通痕迹。你再看这个呢，这个它流动痕迹就比较明显了。你看它这个龙鳞已经不算全龙鳞了，对不对？那是，这个东西。如果说它的品相跟这个品相差不多，我估计这个价格也应该差不多，估计也得个3-4万。是那贵呀？这要在这儿，这管上万吗？这我不相信。先给你讲一下这个银元它的价值跟大小无关。银元也属于古玩。都是物以稀为贵。物以稀为贵。对，你像普通的小银毫，你像广东的，那就便宜了，100-200块钱，200-300块钱就能搞到。但是这种就非常稀少。你像这个吴纪年，因为这个江南龙吧，好像有9种。8个带纪年的，1个无纪年的。这无纪年的已经算是第1代的。还分代？对呀，第1代的最老的了。不懂。数量非常少，所以它这个价值比较高一些。然后这个丽龙一角，它的主壁是龙阳3剑客里面最漂亮的大清轩山，但是这个1角的比那个主壁还少。这个幸亏是1角的这要是个5角的就丽龙5角，那都100万以上的东西。别说了这俩东西我感觉这个价格太猛了。你万一能丢了完蛋。那不要紧，你要是你自己先留着也行，你给你朋友送回去也行，这是说明你这个朋友没有骗你，对吧？你那3万块钱可能确实是最近可能他手头紧，等宽松了你再给他要也不要紧，是不是？你要是真是不放心了，你可以这2块东西你也可以自己拿在手上。变现？不是变现，你拿在手上当个抵押物嘛，对不对？那行，我放着吧。行，好，谢谢老板。没事。